好好夸赞一下我先生。我觉得静宝能够成为他的小孩，实在太好命了。因为呢，他爸爸觉得说静宝现在就是没有上学，所以他想要跟他很要好，就请他来我们房间睡。他整个变成地表最强小王哎，他硬生生的把我老公抢走3个月，3个月。一下，今天 Robin 妹，等一下我们就准备了舞台上面来进行今天的电子媒体联放。前阵子有算是长时间待在家吗？是的 ，Yes I am， 每天 every day。我的手机里面有一个备忘录，上面写着我每天煮了什么。这段时间有没有觉得会不会跟老公叛逆？因为每天大眼瞪小眼。不会欸，我必须好好夸赞一下我先生。我觉得静宝能够成为他的小孩，实在太好命了。因为呢，他爸爸觉得说静宝现在就是没有上学，所以他想要跟他很要好，就请他来我们房间睡。他整个变成地表最强小王哎，他硬生生的把我老公抢走。那为什么我没办法跟他睡？是因为静宝睡觉的时候太会翻了，所以呢，我就只好去他房间睡。后来呢，静宝就成了我先生的室友，3个月，3个月。他们每天睡的，我就一个人在自己，就是在他的房间，所以我们不会看腻。那这样姐夫抱他的时间会不会抱得比你还长？会啊，这阵子我跟你讲，静宝换了一张床，所以他就回去睡了啊。那我就重回我自己该有的位置。他有没有多一些激情？你说激情啊，好像有啊。就静宝回去睡以后，我们就久违的来了一下。喂，不要问这种东西。出道20年，有没有最想删掉的画面？不会啦，其实我都能接受了啦。没有黑历史。不会，我觉得我们很多黑历史，就是很多回忆，其实很好笑。那静宝可以看。静宝可以啊。不会啦，不会，我们以前老少咸宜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静宝如果在我那个年代，他绝对哈我哈到也不行。不对，他有可能会哈 Selina。他喜欢长头发的，他现在他会讲，他说他好像希望我继续留长头发，他比较直男，他就是觉得女生就是要长发很漂亮。然后可是我都跟他说，没有男生一定要短头发，女生就是要长头发。有些男生他想留长头发，他就留啊，只要他开心就好。我又聊到我儿子，我前几天帮他洗澡，我就跟他一起洗，他就说妈妈你怎么没有咕咕叫？就是那个。男生有的那个，我说哦，这就是男生女生不一样的地方啊，我就裸体的跟他说教。但是呢，这只是生理上的不同。有些男生他虽然有咕咕叫，可是他的内心可能住着一个女生的灵魂，所以没有一定男生就是怎么样，女生就是怎么样。我就趁机跟他分享这样子。但当时我是裸体在上这个健康教育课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结束了啊。